刀炉它真的吃撑了啊，就越来越闹了啦。对，那可以解释正常。因为接吻很重要，对，对我来说，对，接吻很重要。笑屁啊！安娜是不是有会私底下会教你玩游戏啊？因为安娜好像也会玩手。她玩的都是比较少女的那种，对对对。你为什么不敢？你为什么不敢看我？有点怕啊！你的妆有点害怕啊！没事没事。为什么？没有啦，那我直接问了姐。那那个不用问，我爱你。哦，到我们最后一题哦。啊，最后一题，那这就、那这题要自己问哦。梅姐这两天那个有关心安娜的心情，跟周涵拍照。哦，你说那个啊？对。我觉得还好啊，没什么问题啊。小朋友交朋友是很自然的，而且我们家里来讲，她都已经十八岁了，而且她很多很多好的闺蜜。然后这些闺蜜三四个，每次只要放假，都会到家里里面来过夜。这种是一种小女生跟小女生在玩的游戏。新闻写到说是你变了，那你有没有特别关心一下她的心情？我有关心，其实你们都知道我的立场是什么，但是她就是一个很自然的，对，她就是一个很好的朋友，就这样子，就是这样子。